还有西飞 W 四洗地机，原来整理家里面呢、啊，也可以很轻松优雅不费力。市售最轻薄而且能够平躺的机身，而且它的重量只有 3.6kg 哦。扫把加拖把，还有吸尘器三合一。如果你需要到柜子底部最深处清洁，也完全没有问题哦。不用担心头发整个缠绕在刷毛上，还有西飞呢都已经特别帮你想好咯，净水与污水完全隔离分开。最厉害的是水箱里面啊自产银离子水，可抑菌高达 99.9% 哦。居家清洁啊最害怕的就是边边角角有些地方清洁不到，这一次呢直接升级滚刷双贴边，左右边的细缝脏污呢都能够轻松的清洁干净。家中有小朋友或是毛小孩会有更多的粉尘，这一台的吸力非常强哦，不管是液体还是小粉尘小垃圾全部都可以吸进去。居家清洁这样的威力真的已经非常足够了，是不是非常夸张？清水箱的容量呢里面有 600ml， 污水箱有430ml， 所以呢完全不需要频繁的装水。担心电力不足的问题吗？西飞呢它有升级电池续航力，一次呢充满电可以工作约40分钟哦，不需要担心家中长辈不会使用高科技的复杂界面，简单按钮即可操作。轻柔模式轻松打扫，强劲模式加强洗净，给你家中舒适的干净地板，也给你最舒适的裸踏新感受。